公共视频显示，当天早上8点不到，这辆重型半挂车的后方弹出了一个大轮胎，来回蹦跶了一会儿后，躺在了第二车道上。随后上来的一辆轿车遭了殃，刹车来不及了，直接怼到我下面的发动机上面了，车差一点翻了，两个气囊也弹出来了。轿车碰到大轮胎后腾起，还擦出了火花，好在驾驶员只是手臂轻微受伤。高速交警在处理这起事故的同时，也立即锁定了掉落轮胎的重型半挂车，发现车辆在驶出隧道后不久又掉落了一个轮胎，这次掉在了硬路肩上。施救人员赶紧处置，民警联系了重型半挂车司机。当时我不知道轮胎掉了，我要那个知道轮胎掉了，我就是后来我跑到那个临海服务区里边检查车了，我一检查坏了，没有轮胎了。哎，我那后边不是什么吧，六个轮吧，中间那个两个轮也没 ID 也能跑。民警调查发现，半挂车当天没有超载，但连续几天都在路上跑，可能导致了轮毂螺丝断裂，轮胎就掉了下来。